红蘑青龙啊，这个是红蘑虾的3号规格7到9只的，这个非常好啊，提前剥一下子，这个脑子。 提前剪开了。黄特别香呀！赤身甜虾。下一位夹下泰虾，还有红蘑虾尾啊。
在身后。这路太肥了，底下再头一次吃。粉丝吃一口，甜的，还有一种清香味。看相当吃香。看这碗，超过瘾。这个香。捞汁虎虾，捞汁红魔虾，吃会儿。哇，真香！刺身甜虾，国产牡丹虾。